但是我们是器官是在咱们的血拢一直在老化，一定是往下走，咱从出生0岁开始到你终了，一定是一天拢行入老化年龄嘛。到人愈活愈少了，无可能。对。笑人啊！那个是寿命啊！我说那个年龄啊，一定是大家拢步入老化年龄，要不然在我们1公尺以下，前几个会传染。我应该是在放，你认为我你莫换亏啊！都换一亏，无啦，赶快啦，没有啦，咱家己家是更休闲啦，你有什么问题，咱伫家交流交流，你课堂上无可能解决来来，无可能解决安尼讲，因为咱拄仔有这个机会，咱平常时也有这种课程，咱互咱讲去养生，知影讲咱平常时要怎搞健，所以拄仔借由这个机会啦，互练习，大家互相共同学习安尼。来超汤，因为咱个人浅浅的讲，不要耽误很多时间嘛。你讲我呀，我那个也聪明点讲，聪明啊，你大家讲啊。啊，囡仔啦，我嘛意犹未尽啊。你啊，你个大班他养生，意犹未尽。咱的即摆讲咱的小肠，其实小肠呢，就是针对咱一寡血液。我膀胱海尿液在输送，伊的排有那也是在排血的时间，所以呢，咱的他拄仔讲啊，吃中药上班吼，这样一定咱这天咱换食啦，如果若上班族无一定，做业务的无一定，上课的无一定，因若是咱人来赶个生产的团队啊。下晡了，早饭很多这样，对啊，所以咱的作息吼，咱浅浅的作息通通是正常的。你若一般人外口做拢通常安尼，你讲你咧做工课，要好啊食一顿饭，要好啊困一醒，拢无可能的。所以咱嘛是爱做感恩，咱去爱当迄个伫即个所在吼，安那修炼，搁会当顾身体，搁时间很自由，但是嘛是爱咱的经济许可啦。但是尽量讲，在看钱呢，我们赚钱之余，也不要忘了养生啊，尽量身体爱顾，身体无顾啊，常常咧讲啊，你身体唔顾来，要去顾看头路，所以讲，你要应做大声的人，但是特别爱顾啊，但是啊，咱当时身体状况，咱家己上清楚，其实做嘢出问题，做嘢咧安怎，咱家己拢上清楚。因为咱的症状有好看两种，你是有症状，是使用来反应，你是你有没有那么快去查解方面症状的？像我们上次那个潜水啊，红症潜水，它的症状上有拢有显现啊，你是有无去注意？你真才惊咯，伊就是前一段时间在出产点心，伊家己拢。骑车骑起来去卖菜，行大倒，这他都没有注意，以为注意他但是只是前一天才出车祸，伊家己骑大倒的呢，就是这样的，所以你的身体情绪还有是电脑对你的某一个地方情绪它用的进去，咱平常时啊，哪个是身体的情绪呢？咱爱去注意，不要说那无啥啦，咱拢是来看，明白吧？拢好大的我们更浅显吼，就是第一个安那个脑出血大出血，他是没有注意到自己的心脏血压，别的是拢看伊啊，拢无咧控制过啊，无咧调，然后血压都变。血压啊，所以要一个是我听刚才讲，一个是吼。比如讲讲吼，之前做咱做点我谈过，甲阮两个代志是，讲安尼，讲伊的性格是拢安尼，讲甲阮两个代保佑吼，伊会安怎样？伊就是安尼，伊太无控制伊会啊。就是药啊，拢无爱食，就是药啊无食，药啊无食袂使。甲阮两个代保佑吼，没有，伊个伊啊嘛，信那新闻不啦，不要拢唔知啦，嘿，咱也是啊，嘿，接袂咩啦？你唔是讲个，伊是信这个
蚂蚁啊，你是袂阮？嘿啦，所以讲哦，嘛就是所有的毛病吼，高血压甲糖尿病吼，拢互你袂记起。你袂使讲吼，我是迄个老母娘啊，70年，我拢着爱咱家己做起来。以前我着爱讲，我阿爸吼，因虽然讲是咱这种的前辈者，不过伊若艰苦，伊一定爱看医生。一定看医生食药啊，伊袂讲我来订一个迄个猪鼻头啦，是讲订一个咱的迄个成本的用啊代，安尼伊绝对无安尼做。过来讲，咱道亲吼，伊互我大家吼，敢讲嘛是，咱一个嘛是真无奈的代志啦。咱会中会着比较中风会通常做大条血经死亡吼。就是咱平常时啊，拢不少去咧注意着，咱是毋是第一有遗传无，有患病无？第二，咱的饮食内底有反式脂肪摄取太多没有？反式脂肪就是人工奶油，乳马林的呀，松奶油的呀。反式脂肪跟反式脂肪在我们日常，尤其咱做起来饮食内底。真济，90%、91%以上，因为吼，尤其那个油炸的高温油炸，所有脂肪类经过高温油炸都会变成粉质。所以讲吼，咱若要食健康，就爱迄个嘿，爱用穿烫的，用凉拌的，脂肪咱嘛是有需要，咱人体也是需要脂肪。可是这个脂肪呢，要很健康的脂肪，不是反式的脂肪。反式脂肪，人工奶油，咱食面包内底拢99.9%拢是反式脂肪。所以讲吼，这个很重要。会造成欧米伽面包内底完全拢是反式。所以讲吼，咱第一就是讲高血压、糖尿病，一定爱看医生，食药啊，西药控制，中药通血路，若糖尿病就补脾补肾，若是迄个高血压，就是爱通血路，一定绝对一定爱西药控制，袂使讲老母娘咧甲伊咧甲保养，咱就毋免去食药啊，迄拢随时会发生。话30几岁尔就中风，有若较幸运的，就是发的尔，栓塞尔，较严重的就是脑溢血，那个非常严重的。所以讲吼，若讲到这个，就讲到红症的问题，说实在的啦，应该吼，咱的道中内底，咱的太把咱的以前吼做者，这信息是安怎？因为这代志若发生吼，所以咱这个人才教育班拢摆了这种养生课程。其实对咱早餐的饮食习惯变管，咱就是增加咱的饮食营养占很大的因素。所以讲，要安怎做咱就是这样。其实也不要太过于惊恐。有当时有人讲啊，医生嘛讲啉咖啡无好，但是咱有当时会讲说，咖啡有时候为了咱来讲身体状况只是少了生活品质，偶尔浅尝啊，不要说完全。然后你也医生中医来讲，伊拢有建议咱啉咖啡，他都不建议，因为咖啡其实含茶类拢赶快啦，一起咱的品质疏松啊，但是讲我们也不要那么过量啊，每天啉5杯，一天啉3杯，甚至大家都啉2杯，那个有点太过量，那个偶尔浅尝。咖啡的味闻起来比你平常对不对？有时候光闻那个味道啊，精神、心情，就很愉悦。所以其实今晚咱常会太过于害怕，就是跌倒车，它的适量，但是你袂当讲，我有食不济，你也无食不济，变你食了。你是一礼拜你无食不济，但是你一礼拜拢有食过，还是你讲我是2礼拜才食一次，还是我1个月才食一次？
每个人的定义不一样，所以吃东西饮食先天的条件，所以遗传疾病是嘛是用无咱招体配啊，体体的啦。可啊，糖尿病咱拢是食重口味，高血压跟糖尿病都是因为我们爱喜欢重口味，嘛是家庭因素起来。你妈妈若自细汉爱煮重口味的，其实咱食正咱就食袂好。你听妈妈老是煮正正，你比如到现在这个点啊，两点钟啊，你能够我们饮食不常啊，这个都是饮食跟我们先天咱的生活起居很大的影响。所以会高血压、心脏病，其实迄就是咱自细饮食就要把它调整好。我你讲今天要较大人，要来讲，食较正的啦，莫食重口味啦，莫食油啦，所以真正咱哪有法分解？依咱即摆调节要正要食啥的，拢无同款，每个人都不一样哦。他们要共款啊，我要大辣，你中辣、小辣，大家不一样的定义嘛。所以饮食，他们的作息，这拢是安那，互咱有一点仔参考。咱进佛堂去意识着咱每个浅显把咱这里心理走路，但是忽略这个部分所以咱现在比教育，咱的学界教育，那我安排这6大领域，包括饮食，让他讲，包括这种记忆课程，让他互咱养生，甚至陶冶心性，在咖啡，在这东西不对，所以其实都有安排有照顾员，如果在学校，咱大家就是讲，就平常时啊，可能这个领域咱才要接触着，慢慢咱老上，咱若个无上绝对教育，咱嘛有讲，即摆教育，咱的人才教育情况大概较多一点啦，跟体系该到辅导，其他嘛有心灵上面的，咱嘛有这些挫折的时候，咱去甲别人成全别人的时候，咱要先给他自己情绪，你要去抒发别人情绪的时候，要先来抒发自己，所以一点辅导课都有，所以说谁咱哪有去整个人才教育班嘛，其实可以去尝试看看，一些比人才教育班上面的领域是很广泛的，以及它经典，以及它道义，加到有包括，但是其中6大领域里面，起码把咱全方位的把它，然后他招生没有，就是说咱佛场其实也意识到，咱起码有5000人少了经费管控，所以平常时要来，咱都要过来，再拉回来刚刚那个点，你平常时要是相当小毛病，你今天身体哪里不舒服，你就要警觉，咱就要有警觉性。咱若惊讲咱的医学常识啊，你若毋知讲我做个安怎，咱就讲我自己要来安怎自己要有一点警觉，去寻找方法，去问别人。尤其咱是对医学常识较无哪灵啊，或者去问别人，但是要问对人。我们下几个偏方比较多，人家